那么我继续要说，这个情绪主义它有什么缺陷呢？情绪主义就是按照按照心情好坏，心情的好坏来生活，至少首先按照心情的好坏来评判自己的。我再说一遍，不仅是心灵状态，我现在说评判自己的心理。首先，这是一个蹩脚心理学，因为它就是这种蹩脚心理学，它会告诉你就是什么，它是流俗的，它甚至不能叫心理学，它是一种心理习惯，一种蹩脚的心理习惯或者一种心理教条，它会教你有4个字叫做情绪控制，控制情绪加引号，情绪控制这个东西它自己是个很愚蠢的东西，你用什么东西来控制情绪呢？你本来就在这个情绪里面，你自己就是有你掉到沼泽里面，难道可以拎着自己头把自己拎出来吗？不神经病，我靠！了解吗？情绪控制这个概念，首先它就是非常虚假的，你不可能说在陷入沼泽之中，然后你可以自己抓着自己的头把自己抓出去，了解吗？你真就是它意味着情绪控制这个概念就已经意味着情绪不是一种整体的东西。它既然不是一个整体的东西，你要刻意的去控制它干什么？其次，情绪控制里面隐含着一种感觉，就是说，我可以和我的情绪拉开距离，但是呢，我另外有一个东西，它是不受情绪影响的一个好坏标准，一个好坏标准体系，一个好坏的一个标准体系，有好情绪、坏情绪，我有个分类体系，有个高级情绪，在一般的感性情绪之下，在感性的情绪之下，我还有个更高级的，我内在有一种感性的情绪，一种敏感的情绪，我要有更高级冷静的一个情绪，它可以分析出我的这个当下状态是好还是坏，我可以诊断我是有一个好情绪还是有个坏情绪，我有更高级的情绪，我还有一个，也就是说我有一种理性的情绪。这个就是所谓的情商，这个东西就是所谓的情商，这个高级的理性情绪就是或者就是关于情绪的理性，这个东西就被叫做情商。这种东西实际上都是非常非常愚蠢的一个术语，这个术语本质上是一个意识形态，这个术语，或者我换句话说，意识形态，你可能有的人还不理解啥叫意识形态，就是这个术语是个骗人的东西，是个骗人的工具。是一个幌子，情商这个东西，它背后的就是这种情绪主义，而且进一步，它是有个情绪还可以在情绪之外，在你的第一人称瞬时体验的情绪之外，你还可以有另外一个更高级的一个判断情绪好坏的一个东西，就是可以有个情绪心理学来判断情绪好坏。好像我们突然之间就可以从你的情绪当中摆脱出来，不，但是问题是你要想，这个时候你要想情绪控制。既然我可以控制这些情绪，我可以和它拉开距离，那就意味着我已经不用控制它了。情绪控制本身是自我取消的，这个概念是自我取消的，这是个自我取消的概念，因为它只在你的内在嘛，对不对？你在内在性上就可以跟它拉开距离的，那意味着你就不要控制它了。就是那个什么，你们看过达摩祖师那个什么蛇皮电影，那个也是很蛇皮的。那个电影里面就是说那个什么慧可什么的，反正那个电影里面他叫他慧可，实际上他不是。是什么？不是慧可向他求是断臂求法，那个老哥跪在那边，然后说啊，我的心不安，请你帮我安一下的时候，把你心拿来说，我找来找去找不到我的心，我这个给你安好了。但是他有可能是后面的继子就去安到他头上去了。但是同样有这个意思，你要学会情绪控制，我来教你怎么弄情绪控制。要1、2、3、4、5，这样可以把你的坏情绪弄掉，4、5、6、7、8可以把你的好情绪弄得更好。好，我学会了。然后你用的时候。就是你在好情绪里的时候，你根本不会用这套情绪控制。当你在坏情绪里面的时候，你就忘了你有这套。我就是不想去控制我的情绪，我的坏情绪里面就包含了我不想控制情绪这个情绪，对不对？那你就没用了，对不对？如果你在坏情绪里面的时候，你还能够我能和我的情绪拉开距离，你还有这么一种能力，那你拉开距离不就是没有坏情绪的吗？你就跟他拉开距离的呀！我靠，就它是一种自我取消的概念。它是个没必要的概念，它是个幌子，是个骗人的概念。所以情商这个东西，你陷入在情绪里面，还有一种高阶的理性的情绪在那边起作用，这不是神经病吗？情商高，我甚至说，只要你长得漂亮，你情商永远是高的，一群人奉承你。或者说，只要和你相处的那些人，他通通都是你的舔狗，而不是会嫉妒你或者想要害你，那你的情商永远会高。这东西是一个。这个情商就已经代表了一个和自己的情绪拉开距离的那种可能性，而这个可能性在情绪主义里面，它是自我取消的。你这样可以跟他拉开距离，你还要把它当回事儿干嘛呢？你还要这么把它当成一个基本的最重要的一个事情去做？它有什么基本的？基本个屁，它根本不是重要的事情啊。